许里长，我想请教你哈，你对桃园县的升格，你个人有什么建言没有？我个人感觉是这样的，因为现在的市公所是就是我们路灯、水沟，只要报市公所，大概3到5天都能把它完工、能修复啊。要是说现在升格以后变成区公所，我希望能维持这样子啦。这样子、啊、对。要有效率就对。对对对对，是是是。那我再请教许里长，在你的任内，你满意的政绩有哪一些？请跟我们分享一下好吗？现在我中龙里面哈，现在就是有一个，它是由营建署拨款，然后城乡局，做的那个工程，就是活化老街，立建仔的人行步道，目前正在赶工中，大概十月底就会完工。完工的话，对我们里内或者是使用的人啊，都是一种很大的福利。是，对哈。如果你能够顺利当选的话，你对未来这个中龙里有什么愿景跟这个期望没有？因为我们中龙里现在有很多公家的土地。是。第一个警察宿舍。是。然后再来就是教育局的那个校长宿舍。啊，要是我真的有机会再连任的话，第一个，我会争取教育局的公家用地为作为里民的活动中心，再来就是警察宿舍那块商业区的用地会请议员或者是有关系好、哦、那种提案，把它变成 BOT 那种方式把它开发，这样开发的话对我们里内一定会是很繁荣。这样子哈，对，是。好，感谢李长给我们做的专访，谢谢。